花莲的要发达演唱会今天晚上是热闹开唱，主办单位特别请来了摇滚天王伍佰，还有电影女神谢金燕等人气歌手，带来首首的劲歌热舞，要嗨翻花莲夜晚。我每天都要和你搞得脏兮兮，没有你我都觉得浑身没力气，世界上所有地方天天下着雨，我想我上瘾了。摇滚天王伍佰 and China Blue 一出场就带来摇滚嗨歌，超热全场气氛。由保险公司主办的花莲要发达演唱会，比照跨年晚会，卡司阵容超坚强，连好久不见的歌手赵永华也共襄盛举。女神姐姐谢金燕一袭黄金盔甲装，露出修长美腿，动感热舞让全场气氛嗨到最高点。人气歌手轮番上阵，首首劲歌热舞让花莲的夜晚越夜越嗨。UNTV 综合报道。